我这次买的是 Regular Size 的经典 Wayfarer 雾面款式。打开盒子后，映入眼帘的是雷朋经典造型的眼镜盒，这同时也是这个眼镜的充电盒。磁吸卡扣这里还有一圈科技感拉满的 LED 指示灯，